概是它的定位大概在20多万左右的那个级距。那这样子的音响，包括它的设计、它的技术，还有它背后的那一些支撑结构，再加上它有一些特殊的颜色，我之前有跟大家介绍到，它有这个特制的黄色，还有另一款基本很典雅的白色，都是亚硝色。那这样子的音响，你说媲美100万音响，我真的觉得也不是称赞它，它就是啊，它就是以这样子的声音品质，原厂它没有把它定价定到破100万，我也觉得很不可思议的。更不可思议的是，它的定价居然在20万。所以你会发现哦 ，X Audio 的 S系列，它在这个5寸半单体的这一个领域里面，算是 High End 界的巅峰，一点都不夸张。High End 界里面的巅峰，在5寸半里面的单体哦。那如果它未来以后会出到7寸、10寸、11寸的话，那又是另一个天地。